안녕，大家早安！我们幸福的周末开启了，3月30号、3月31两天呢，我都要去看演唱会，分别是看 Lucy 跟 Seventeen， 所以这周末肯定会非常的幸福。现在早上11点，我要先 check out， 再看要干嘛。我这次真的超疲的，我基本上没排什么行程，就我前面这几天都是在休息，就且看节奏。我现在到奥林匹克公园站了，你看这人潮。隔壁刚好是 Stray Kids 的 Fan Meeting， 他们举办了3天，我就会看到大家的包包上就会挂很多，就是他们娃娃啊什么的 SA 组那些东西的。这边有旗子，右边是 Stray Kids， 左边是 Lucy。我今天是来看 Lucy 的。请问这个票会不会太漂亮？哈，请问。去排队了，我是 Y 嘛，我刚取票的地方的完全正对面。
不会太感动？超级好看，三个多小时的时间，然后舞美很漂亮，漂亮到发疯，还可以走上去。他们从上面出来的时候，想说迪士尼吗？是怎么样？走到中间舞台的时候，其实体感比想象中还近。乐团真的一定要看现场，看完现场就真的回不去了，你知道吗？他们之后开什么表演都会想要去现场看。然后他们今天就要唱新歌，一样是原翔作词作曲嘛，他这样把以前的歌名放在里面，是要多感人，大家要多感动。然后今天居然唱了二十一世纪，我真的很期待听到这首歌的现场，终于听到，然后大家大合唱，大家一起嘿嘿之类的，然后就太快乐了。今天真的每一个人都超有魅力，今天光一很帅，我今天直接变光谱。然后想夜景有唱那个，最近 DK 有翻唱那一首，我相信很多克拉都听过这首歌，所以大家一定要听原唱，拜托。他们居然还有往上走到二楼绕场，欸，多亲民，大家多亲民。然后欸，今天还有一个趣事，就是我是战区嘛，所以要很早就过去整队，然后我旁边那个女生呢，她就转过来搭话。身为一个 I 人，有一点小害怕，而且就是韩国人，你知道吗？比如说问说，就是哦，本命是谁啊，或者是哦，最喜欢哪一首歌啊？我才默默跟他说，其实我不是韩国人。刚好那个女生她是从釜山上来的，前面那个是从京畿道过来的，就大家都是从各地，然后因为喜欢 Lucy， 然后就来这边一起听歌这样子，然后听到大家口音都不一样，大家年龄也都不一样。我是 Only， 我是里面的 Only， 还没有进场哦，我就在那边喊说。Holy Apple， 站摇滚区，尤其是要排队的这种啊，拜托一定要先去上厕所，记得一定要带一点小糖果还是什么的水之类的。我提醒过大家，你们就是要带就对了。好啦，那以上就是简短的不是演唱会心得。之前演唱会的时候，也许台湾场还没办，现在买票还来得及哦。明天就是要去看 Seventeen 安可茶。我今天很刻意的呢，就是不看社群软体，就是我不看到底今天唱了什么歌，我要为明天的自己留一点惊喜。然后等一下我妹就来了，她今天才刚飞来，那就待会见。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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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什么意思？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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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Reels 啊，我跟你讲，那个眼线笔不好用。你这样很像暴走族。我是暴走族啊，我是日本人欸。跟你说最最喜败的《幻城恋爱》，看了一半就会不想看。但是我那时候就想说，我很怕有这个情况，所以就看《幻城兄妹》。可是会员好像发疯了，我很期待啊。然后如果上针那队，我就要快转。交往不到三个月要干嘛啊？欸，我刚发那个在飞机上的照片，两个朋友。所以说又飞，是我又飞吧？而且又飞又怎样？是啊，我弄了，我看到我，怎样啊？干嘛过得一样？翠笔少爷的戏份不知道多不多？很少，很少吗？嗯，我要哭了，翠笔少爷。他们两个约会就是一直讲话，但是我就觉得很偏同事哎，对，偏开会。前面还是扁块啊，后面比较好看，很硬要哎，硬要哎 ，Why？你就好好用圆块不行吗？到底要不要剪头发啊？他 IG 的照片是超好看的，但他真的不会整理头发哎、欸。我觉得兄妹里面最不像是依依，他们很不像啊，他们两个真的很不像，连鼻子我都觉得不太像。戴领带蛮有那个像曼南那个感觉。啊，你要吗？他真的很紧张。刚出去的时候去研究宝宝，而且他不是就是前一天还跟大家喝酒吗？第一名。紧张，他时间管理大师。你怎样？我看到这里的时候，我整个也是很想在现场尖叫。哎、欸，这会晕哎、欸！这很晕哎、欸！怎么办法脑中想着这件事情，然后去报告？对啊。我有点会小碗。水肿啊，小猪，我是真的小猪。水肿，水肿感。等一下去那边哈，听说很荒凉。准备的东西很次。驱车前往仁川，搭捷运好像要有半小时。我们终于到最站了，有接驳车。天气好好，天气好好。
到这里。听说呢，领票的地方领完之后呢，我们不要去领小卡吗？小卡在正对面，你要走路十分钟以上的。是不是？我就说它很容易掉啊。不然你先放包包好了啦。不行哎、欸，不可以哎、欸，因为大家买不到了。我们现在领票，只有右边那边是 VIP 的，然后这边全部都是 RS 席的，我们就是 S 席这样子。你好 ，When is your birthday？ 25年1月11日。欢迎。有点太远了啦，而且有点上坡的。粉红色外国人专用，蓝色是韩国人专用。啊！还要抽签吗？好，一二三。等一下，不可能！我们为什么抽到一样的？不是，这还是一样的。我们去问问看有没有人可以交换。누구구예요허씨허씨아다시다시어누구구예요아아我们是十一哦那好那可以那可以哦太好了啊走啊我不睡啊然后换颜色应该是应该是 anyone 对不对对对对我是这样这样子那这样我每次都很错乱你知道吗可是他是有十二啊，对啊，我换到了，我写这个，对，刚刚呢是日本人，然后他可以换小八这样子，然后我们就换到了圣款这样，然后我们现在呢要继续bingo任务。哦，你们有故事？我有故事。对啊，你有故事啊？很忙哎，很忙哎。누구구예요？정환이요。정환이요누구구예요 S 故事。猴喜吗？好像可以先换猴喜。好，先换猴喜。我们现在有 Vernon 猴喜圣款。好，我们昨天刚换的，我们又来了。对，我突然变很一。那我名句哎，绝唱了，누구구예요？中汉啊 ，OK。他十二换十一，好难哦。可以跟你拍。可以。大家都忙着换卡。那我就收起来了。还没到，好累。我现在是一倍哈，没有放大的话是这样子。我个人是觉得视野蛮好的啦。然后如果放大的话，应该是可以拍到蛮清楚的。然后远的舞台是这样子，然后下面全部都是人。我们顺利的坐在一起了。抢票的时候啊，就我们就是先求有再求好嘛。但因为我们就是很懒得去刷，就是楼下的位置，然后我们只求近。然后我们后来刷到，就是我现在是走到旁边的位置，然后我妹是在我的前一排的走到另外一边。然后我刚刚呢一坐下，我就很突然变很就直接问她说：“哎，你自己来吗？”我妹在这里，啊，可不可以跟你换吗？直接换成这样。
아니 근데 보세요 제가 왜 이거를 스쿼트였어요. 스쿼트보다는 사실 다리를 피면 제일 좋은데 제가 이렇게 하고 안녕하세요 에스쿱스입니다. 제가 8개월 만에 복귀를 하게 되었는데요. 여기가 진짜 웃겨요. 여기가 진짜 엄청 웃겨요. 첫 만남은 너무 어려워. 계획대로 되는 일 없어서. 很感人。
캐럿들아, 너네는 단 한 번도 여자란 적이 없었어. 너희는 항상 내가 예상한 어제의 캐럿의 모습보다 더 역전해 있어 라는 말을 해주고 싶습니다. 저렇게 티는 또 처음 봐. 아 근데 진짜 TM이 너무 지겨워. 아니 번호가 어때? 하늘이 되게 예쁘다. 아 그러게. 回来了，今天一整天就是献给 Seventeen 了。我觉得这一场呢，每一个人哭点应该都不一样。我跟我妹的哭点就不一样，我哭点是 Run With You， 到中间的时候是三个人一起跳那边，然后到结束了，他们已经下去了，我还在哭。你怎么还在哭？然后我妹的哭点是那个无人机，无人机那里很感人、啊，无人机很感动哎、欸，就是从一个很渺小的存在到变成一棵大树，汇集了很多的爱，汇集各地的啊，这爱变钻石，钻石你们才变成我们的克拉，对，然后克拉全部聚集在里面，超大的钻石，两只手牵在一起，其中一只是他们的手，有戴围巾，是他们的手，然后上面是我们的。互相救赎的关系，那边我觉得这惊喜太感人了，这堪比那个澎湖花火节Live Friends 烟火，今天终于看到烟火了，因为澳门场没有烟火，然后今天是有两，总共两趴是很多烟火，仁川场有来，真的是很幸福。歌单也是新的嘛，重点是 S Coops 好不好？第一次看到他本人。对，小猪包本人，小猪包哟、哦，他跳的强度其实不小哎、欸。猪包跳错的那段，就是他先跳起来的那一段。他居然可以这样子跳，每一次跳跃，每一次蹲下，对韧带都是一个损伤。然后何况他是断掉，然后手术，
然后才经过七个月，他居然可以到这个程度，可见他是有多想站上舞台，多想念我们。他们还往下跑，往观众席跑，盛宽哦，盛宽居然直接冲进去，还是进去把闸门打开。D.K. 到底为什么会那么 emo 啊？这次他这次的好 emo。哎、欸，我记得今天一开场的时候我有犯泪，真的、哦。嗯，太久没看到他们。对啊，我觉得首尔场应该跟仁川场会差不多，就带妈妈去看这样，先让妈妈复习一下歌单。我觉得妈妈需要先听一下，把那个歌单传给她，像你之前那样。望远镜真的很赞、哦，望远镜大家买起来拜托，因为我们的望远镜其实 CP 值蛮高的，才400多块而已，很清楚，超级清楚。然后我们的做法是录一小段，然后接下来就是用望远镜看。然后如果是我们两个都很喜欢的歌的话，我们就会轮流录，轮流看。影片该不会也要在这边结束？好像也要在这边结束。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也看仁川场现场或者是线上嘞？大家感想如何都可以跟我分享。我要继续吃东西了，大家再见，拜拜。